方法是吧？它的好处是什么呢？我也跟各位同学分享一下。像这种读法，它是基本上属于自己读给自己听。我们想一下啊，自己读给自己听的时候，就可以让孩子们明白自己在干什么。是我听到我读书的声音，我在干什么？我在读书，是吧？能够起到一种修身的作用。心能够收起来，我们的注意力自然就集中了。所以这是第一点好处。第二点好处是用平缓的语气去读，不需要有太大的音量，就能够节省精力，所以有利于我们孩子们保持一种精力旺盛的读书的良好状态，不疲劳。我们经常讲我们的孩子们坐不住坐不坐，其实跟他的注意力有关，也跟他的精力有关。他的精力被什么？被其他的东西引过去了，或者说他的精力被我们的老师无形当中浪费了，没有用在正道上。这也是我们孩子们这个不能够保持一种良好学习状态的一个原因。第三种呢，就是说这种读书方法是自己读给自己听的，它与外界没有对抗，没有竞争。在这种